哦，定义图一样。如果你要定义这个，你记得要把这边定义有没有？这边就定义它这一张图，按确定。好，然后如果你要填满的话，记得切过来，再利用编辑填满。那这边就会多一个了。OK，哎，所以你其实哦，可以有好几个，将来你要看要怎么填，把它填上去，这样是最快的了哦。不过将来如果你要的不是这种效果，只是要填个一张两张的话，那就不能用这个，因为它是全部填满。哦，它不能说像我只要一个、两个、三个这样子。如果你要个别的话，那你就是用 Ctrl+C、先 Ctrl+A 了，有没有？如果你只是单一个的话，那你就先 Ctrl+A，然后再 Ctrl+C，然后再把它 Ctrl+V，这个是单一个的。好，Ctrl+V 的话就一个。好啊，贴上当然它会有图层啦，所以这个我想同学好像越来越熟悉了。OK，啊，如果你要删除一样哦，按右键删除它。或者下方有一个垃圾桶嘛，你也可以这样拉，放在垃圾桶，这样也可以啦。OK 哈，不过我觉得没什么差，按右键就是你直接按右键删除比较快啊，拉下去好像感觉有点多此一举。OK，删掉它，这样都 OK 的。好，那再来的话，最后我们就是要加上那个光谱的效果。这个光谱的效果比较特别一点，因为这个效果跟前一题不太一样，前一题是线性的，由上往下，有没有？那如果假设我要的并不是由上往下哦，而是一个菱形的状况，当然你就可以找到那个渐层，有吗？这边有个渐层工具嘛，哦，然后它其实有很多种啊，我是建议哦，你们如果有时间的话，每一个都给它试试看，因为以后你就知道哦，原来这个效果是这样，这个效果是这样，那以后我又想要什么效果哦，我就可以知道说怎么样做可以做出我要那个效果出来，因为其实很多时候。你的创意哦，就是你要必须有对应的功能吧，或甚至客户也是这样，客户想说，我今天想要什么样的效果，你可以帮我做出来。他可能一个描述，但是你要马上哦对应到 Photoshop 里面有没有这些功能，如果没有，那你就把它变出来哦。啊，这个其实就是一种设计的哦，所以设计工作现在我是觉得职场上现在蛮缺设计人才，那设计人才相对的哦。他的薪资也会相对的比较高一些啦，毕竟这个是一个专业哈。好，那我们要怎么样把它做出像 TIFF 的这个光谱的效果？那这个比较麻烦的地方就是说，它的颜色哦，外面是粉红色吧？哈，有点像粉，是吧？然后往里面的话就绿色，哈，有没有像类似像这样的一个渐层？那做的方式我做一次给各位看，有点比较困难一点点。还有一个地方哈，不知道各位有没有看出来，这个光谱的压制的压这个字哦，它好像没有受到这一个渐层的影响，它跟原来是一样的。所以如果假设你要做那个效果的话，恐怕哈那个压制的压这个字哦，一定要在最上面的图层，也就是说它不会被影响到。OK，可能自己慢慢要看出那个哦差异。那所以接下来的话，我们要做那个效果了哦。所以接下来，请你找到渐层工具，并且找到这边的菱形嘛，哈，OK，本来是这个嘛，哦，线性的改成菱形。然后呢，可是问题菱形的话，它颜色要选择嘛，那颜色怎么选？但你可以之前是 key 颜色，但是因为它内建有一个光谱的特效，光谱的特效呢，基本上就是在那个左下角的这个叫光谱哦。比较像我们要的啦，OK。所以如果假设你不用光谱，好像做不出那个效果，所以我选这一个。好，选这个之后你会发现颜色好像就类似像我们刚刚由内而外的这个效果，所以哦，你可能还要知道那个方向。啊，接下来选这个光谱的特效之后，你恐怕要试试看。那怎么试哦？可能你要找到中心点，要不就是由上往下拉，要不由上往下都可以，你可能要试试看。那我先从由下往上好了，OK，类似这样的。那方向如果你要让它不要偏的话，你可以按 Shift 键，哦。那我做一次啦，大概我测试的结果大概差不多这样，就是让它从中间往上拉，那可能要出去一点点，哦，然后按 Shift 键了，哦，然后这样的中间，哦，垂直嘛，哦，然后接下来把它那个滑鼠放开。这个时候的话，你说哦，老师糟糕了，那刚刚的东西全部不见了哈，其实不是不见了，其实哦，它其实是一个效果把它盖上去了，因为图层的关系，所以把刚刚的东西也全部不见。那这个特效最后记得哦，
你如果要留下原来的颜色变渐层的话，请各位看下图层下方哦，它可以让你选择你要保留的它的那个，如果只要保留原来的颜色部分的话，那请特别注意哦，把它选择里面的正常变成改成它原来的颜色，变成有点像是那个透明状态，但是又保留原来的颜色的话，你就选这一个，有没有发现？哎，效果有大概出来一点点，有没有？可是那个鸭子的鸭这个字不见了哦，所以特别注意哦 ，Ctrl D 一下，哦，把它恢复，或 Ctrl Alt 加 D 复原 ，OK。所以哦，记得哦，如果你假设要做效果的话，那应该怎么样？你不能直接在鸭子这个地方的图层，因为会把它盖过去嘛，所以我们就新增一个图层。这个图层的名称哦，也许叫什么光谱啊？光谱。OK 哈，而且这个图层哈，我刚讲过，应该鸭子这个字的好像没有影响到，有没有？所以呢，比较正确应该是把光谱的这个图层哈拉到鸭子这个字的下方，有没有？然后再利用刚刚的方法再做一次，所以选菱形跟光谱哈，然后呢把它往上拉一下。那我是试过了，大概就把它再缩小一点点。好像从中间哦往上拉，可能要往外一点点。至于多少哦比较恰当，可能你们再试试看好了。然后按 Shift 键，好，然后把滑鼠的左键放开 ，OK， 好。那大概多少呢？就是说这个红色区域有没有？就是这一块，有没有？就是这个啦。所以好像还不够。大概就是说放开之后的话，把鸭子眼睛盖掉，所以大概再往上拉一点点，好 ，Ctrl Z 一下。所以这个可能要花一点时间试哈，所以按住不要放啊，放是不是啊？然后往上拉，可能拉到上面一点点哦，把它放开，哎，差不多了，哦啊，最后的话记得哦，你再把这个原来正常哈改成叫做颜色，哎，有没有看到效果？哎，还蛮接近的，我看一下有没有？你会发现哦，这个红色的部分呢，大概就是这个。右上角那个鸭子的这个什么，这算右边那个眼睛吧，哦 ，OK， 你看一下，哎，这差不多，好像还要在外面一点点 ，OK， 所以效果的话，哎，好像蛮接近的，哦，所以最后的话呢，怎么样才是正确的？因为这个人工阅卷嘛，所以其实这两边哈，你只要看一下哈，假设呢它的效果差不多，把它放到一样大，那这个应该就是拿到，哎，好像还差一点点。哦啊，这个可能要再出去一点点，那就可以做出最后面的一个啊、哦、结果了啊，所以请各位试试看哦。那这个做完之后呢，请你们自己哦再换个素材吧哈、哦。所以待会也许啊，你就是想想看哦，我们的需求假设说，我要拿去哈、哦、用那个一张冲洗垫冲洗好了。那冲洗垫的冲洗啊、哦，现在比较一般的尺寸是多少？3×5好像是吧，3×5，或者是对吧，6×4吧。那如果假设你要冲洗照片的话，好、哦，那你要怎么挑那个尺寸刚好填进来刚刚好，这个等一下我们再看啊。所以请各位先把这一题先完成好了，啊，最后就把它另存新档，好、哦，这个一样啊、哦，把它另存啊、哦，然后档案的名称就是 PSA， 然后这个就104哈、哦。那存档的话呢，记得哦，就把它存，哎，不是 TIFF， 应该是这个哦，存，你最后就存两个档好了哈、哦，一个档案的话呢是 PSA 104的 PSD 档哈、哦，另外的话呢也帮我再存另外一个，就是另存新档的话，把它改成 JPEG 好了 ，OK， 那 JPEG 的话呢比较方便，我们直接开启啦，不过它缺点就是没有图层、哦、，OK 啦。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哦。那另外好像有同学遇到那个哈、哦、变化题可能太大张，那档案太大 ，PSD 档案要上传到 Portal 有问题的话，那其实你是可以哈、哦、再把它压缩了哈、哦，你用 VIP 压缩好像会变比较小一点哈、哦，试试看哦。